欢迎收看《金融曼哈顿》节目。好，那么今天指数呢，来今天整天上冲下洗呢，那么震荡之后尾盘拉起来。好，今天开盘的时候呢，来指数是翻红做收，那么收盘的时候涨了8点。好，那早上呢开高之后的话，稍微拉回震荡一下哈，昨天涨很多，那所以呢今天势必会有一些短线上面震荡一下，很合理。好，那尾盘的时候拉起来，收盘的时候今天是上涨8点做收，所以17456点，然后成交量3612亿的成交量。好，那么这其实已经讲到重点了嘛，对不对？原则上面低点会渐渐垫高，好，最坏的时间已经过去了。好，当然还不会马上就是一口气的强力弹升直接去创新高，好，但是呢低点已经好，最恐慌已经过去了。好，所以这种情况之下会变成什么呢？就会变成说，它会以一个扩底的方式进行，好，只是它的低点会垫高，然后慢慢的好坏的股票会差异越来越大。好，因为我们昨天说，昨天有两种买盘，对不对？一种是抢反弹的买盘，就抢那个最跌最惨的买盘。好，那种跌深的股票呢，那么后面的就是说后面的延续力就不见得那么够。那再来一种是真正的好，真正往上的股票，好，这两个会差很多啊。好，所以昨天说到有一些跌深的股票呢，那么昨天反弹了之后，那么今天可能就反弹一下，可能就会下去。那包括像是世星啊，好等等都是这样子。那其实我觉得倒也不是说怎么样啊，应该说你应该要把资金放在这个后面真正往上的股票，因为当时盘下来的时候呢，本来就分两种嘛，一种是基本面有一点杂音的，那个其实它跌也不完全是因为战争的关系，那另外一种呢是本来就会创新高的，那只是受到盘的影响，所以它稍微慢了一点点。好，那么当这个系统性的风险因素开始降低以后，那原来好的股票会先冲，好，那甚至于在昨天大家都反弹以后，今天就会分道扬镳，好，或者说接下来的话呢，我觉得会更集中啊，因为势必会有人换股嘛，那法人也会集中，对不对？集中到后面更强的股票，所以从今天开始好坏就会差更多了。那当然标股这时候就开始了，对不对？等于你前面压抑的这个紧箍咒拿掉了。对不对？所以呢，那下半年有新题材，它第一个冲，是不是？它第一个上去创新高啊，第一个喷出就是这种啊，对。所以我说这个盘接下来就是个股哦，个股会差很多。那如果你手上有一笔资金怎么用？好，我觉得你应该就是放在今年下半年真的强的股票，哦，产业趋势对的股票，然后再来有新题材的股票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样的话你就是胜算会更大嘛，你等于会事半功倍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，比方像是这个航运。好，很多人在讨论啊，对不对？那单单一个长荣，这个到底是利多还是利空，大家就讨论了很久。那我当然我也讲了我的看法啊，但是我觉得今年的航运的重点，今年重点是航空啊。我觉得你今年重点要放航空啊，对不对？那因为他们是之前受害的，是不是？在前两年疫情期间里面是海运受惠，对不对？所以海运就一路飙，对不对？运价一路涨，是不是？然后你看到相关股票获利也一路飙。对，但是空运那个时候是受害的，但现在刚好又颠倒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的航空就像是之前的货柜，就像当时他们获利正要起飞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因为航空的数字其实他们今年已经上来很多了，所以你看其实形态也不太一样嘛，是不是？长荣航是准备要去创新高喽，对不对？那么基本上第四季他就已经赚了1.4块了，股价才30几块钱。是，然后解封才刚要开始而已，你在解封还没开始的时候，获利就先回升了，对，现在才一部分的一点点的国外有一点点解封而已啊，获利就已经上来了，对，那等到全球大解封之后，那数字一定是用喷的，对，这不就是以前的翻版吗？这不就是两年前货柜翻版一样的意思吗？是不是？所以我说这里今年航运的重点你要看航空哦，对，那反过来说，海运的话就是，但是他们毕竟有一个数字的支撑啦，哦，所以大概就会先陷入箱型整理了，对不对？那基本上今天也稍微回哦，好，那么我觉得融券最近也要回补嘛，所以大致上就会先陷入箱型之间啦，那也不见得会大跌啦，好，但我觉得要创新高也不太容易了，好，所以呢，这就是你要把这个，你要把这个着眼点放在下半年的重点。你要看哪个东西是对的啦，什么东西会大成长，对不对？谁是下半年会比上半年更好的，这个才是重点嘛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来，那当然我觉得什么样的东西是最好，就是呢
你钱放在新题材的东西上面，对不对？因为有些旧题材大家都知道，好，那或者是它数字反应过，那一些它上来的时候，可能就会有一些短线上的卖压，那或者之前曾经完全反应过的题材，好，那种的话，因为已经有人了嘛，所以它当然不会那么强啊。但是如果是前面还没有的全新的题材，对不对？或者是今年下半年那个能见度很高的，哦，成长力道很强的，好，这种就会第一个冲，是不是？所以我说现在最好的方法就是更新题材，对不对？那当然也全力号召大家了嘛，是不是？来看看，昨天我们是直接赚涨停板哦，这是昨天的美食。好，那美食雪蛤要欧洲14个国家上市，这是之前没有的题材啊。对不对？那今年14个国家在欧洲上市，下半年美国要上市，那全球市场规模是96.8亿美金。其实这东西门槛是很高的，好，因为能够做的人很少啊，对不对？要做的都是要花个8年10年的时间，然后还不一定搞得出来，对，所以生技其实门槛很高啊。那一旦开始了之后，成功了之后，通常就会享有很大的利润，因为别人要进来没那么快嘛，这样全球市场很大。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还有加上戒毒药的这个，这是另外一个潜在的赔偿金有3600万美金。好，那么昨天我们是直接赚涨停喽，对不对？来，那么收盘的时候，昨天就是涨停锁死哦，而且它早上其实也没有开很高，是不是？早上你其实都可以很轻松赚涨停板嘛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又继续的往上，好，所以呢，来昨天赚涨停，那今天的话，哎，半根涨停板左右，那么今天继续往上面喷了。那所以我说，你要看接下来成长性强的公司啊，对不对？雪蛤要96.8亿的美金，其实你只要一点就很多哎，你只要拿到一小部分呢，这贡献就很大了。因为我说过它是高达70%的毛利率，那个毛利是非常高的。那这种高毛利的东西一旦爆发的时候，好，那空间都非常大，对，因为你短期也没有别人啊，也没有其他的人嘛，是不是？所以我说，这都是全新的东西啊。对不对？还有加上新的买下来西力士，对不对？那西力士是什么呢？来看看，这是在昨天的时候，正式的通过了购买西力士在台湾地区的产品权利。那西力士是什么？其实很多人女生可能不太知道，男生就比较清楚啦。西力士是一种壮阳药，而且是台湾三大壮阳药里面其中之一。其实那个市场蛮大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很大吗？一方面现在是高龄化社会嘛。对不对？所以它需求越来越大，所以台湾这几年这个市场是蓬勃发展，而且它还越来越大，而且现在目前这个高龄化的那个趋势是不会改的啊，是不是？所以它市场需求就更大，对不对？这是台湾相当有名的三大壮阳药之一啊。那大家可能比较有听说是另外一种啊，对不对？因为台湾三大壮阳药就是有威尔刚、有西力士，还有一个叫乐威壮，这三个其实有一点不太一样啊。好，大家比较知道的是威尔刚，威尔刚的话是短效型的，那大概就是30到40分，产生药效的时间30到40分，但是可以维持的时间的话是4到6小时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西力士是不太一样，是它是长效型的。好，它长效型的啦，就是说如果你是这个约会，然后时间会比较晚一点的话，这个比较不用补充。好，因为威尔刚你大概很快，如果你是6点吃饭，然后到半夜你大概就要补充，因为它就已经无效了嘛。对不对？但是西力士不一样，好，它是长效型的，长效型的东西啊，所以占它很大的优势啊。所以这是台湾相当有名的一个壮阳药，对不对？这个市场也是越来越大，是因为没办法啊，你现在老人化的社会嘛，大家现在会渐渐高龄化啊，渐渐高龄化就是需求就越来越强啊。好，所以这是其实这也是一个这个利润非常好的东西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觉得比较重要的是这是从无到有啊。对不对？这根本就是从无到有的东西啊，因为它本来没那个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是从无到有全新的贡献，所以你说成长力强不强？本来就已经有一个血癌药啊，血癌药成长性就在强啊，因为那个也是去年没有的东西嘛，对不对？今年你说10几个国家的同时上市，然后全世界90几亿美金，对不对？90几亿美金的市场，你只要拿下一点点，那个利润就很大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这个爆发力很强。好，而且这个新的西力士的这个就是从无到有的贡献啊，以前没有，现在有的啊，对不对？以后新进来的业绩，新进来的营收都是多的啊，对不对？全部都是多的嘛，是不是？所以你看昨天到今天才2个交易日，哎，对不对？昨天让你赚涨停，是今天一样继续大涨，对不对？今天让你越赚越多。好，
所以我就说你要在新题材、新动能，今年有强劲成长的公司，我觉得会越来越明显啊，也会越来越集中啊，对不对？因为经过了这一次的事情之后，那么大家就会把资金转到后面爆发力更大的，因为大家都会追求更强的绩效嘛。那法人也是这样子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说，前面指数之前盘在震荡的时候哦，那个时候大家都很心惊胆跳，对不对？很多人都觉得很担心啊，是，因为那时候盘一下大涨一下大跌，而且是跌的时候比较多，然后国外事情又很多，好，但是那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可以保持在这个非常强劲的状况，就是说那时候就都跟你无关啊，因为我们那时候就是空手嘛，对不对？那空手的话，盘面震荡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对。但是现在等到盘稳定下来，不确定的因素大部分消除了之后，那你看我们又冲第一，是不是？昨天又涨停板，对，今天又半根涨停，而且我们都公开跟大家讲，都跟大家讲在前面了。来看看哦，我觉得有打电话进来的还是比较好的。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昨天我就跟你讲过嘛，是，这是昨天我们谈到这个特化，对不对？今天可能很多人会开始谈特化，好，那昨天我已经先跟你说特化强在哪里，对不对？我说你看圣衣，好，这是圣衣，它已经一路创新高，对，而且它其实不太有涨停，哎，对不对？但是它涨不停，是不是？它从一路上去之后，到昨天的创新高，其实今天也创新高。好，那我跟你讲的不是叫你去买圣衣，因为它已经涨上去了嘛。但我昨天说特化有一个很重要的特性，它有很多都是寡占，好，你知道那东西其实它供给的比较少，然后台湾以前都用国外的，好，那但是呢，经过这一两年的疫情以后，发现这样不行，所以开始要本土化，对不对？因为你看一旦遇到疫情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就受阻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东西又很重要，所以现在从台积电开始就一系列都是本土化，是不是？所以我说你看为什么圣衣一直创新高，对不对？就是因为东西有寡占性，对的，那获利能力又强，然后再加上又有这个本土化的趋势，对不对？然后台积电也受惠，是不是？所以我昨天就跟你说，你应该买什么？你不是要去买圣衣，当然你买圣衣也会赚钱，但是呢，我昨天就跟你说，下一个要喷出去的就是这一档了，有没有？来，昨天我就跟你说，圣衣已经走到这里了哦，对不对？那我说下一个要喷出去的就是475的三幅画，是三幅画是特用化学品、特殊气体。还有第三代半导体，对不对？特用化学品现在就是本土化的趋势，那么第三代半导体就不用多说了。好，所以呢，加上它又有日本的新客户，然后又扩大供应台积电，对不对？然后已经涨价了，然后加上涨价持续之中，然后加上新的产能又要开出来了，前两个月的营收 YOY 都已经72.8%了，对，我昨天就说嘛，是不是？所以人家常常说，这个什么样涨停最好？就是在发动前你买好的最好，你知道吗？不是你去追的涨停最好，是发动之前你买好的最好，因为你就扎扎实实的赚到，对不对？你就赚得很开心，是不是？昨天圣衣，我说你看，我不是叫你去买圣衣啊，虽然我觉得圣衣是好公司的，但我觉得你明明就可以跟我们一起买更强的，而且这还没有喷出的，对不对？这是昨天的三幅画，它还没有喷出去嘛，有没有？那来看看今天的三幅画。欸，其实你昨天有打电话进来的人，那或者是你有跟着我一起的人，早上都还有很不错的买点呢，是不是？早上也只有在平盘附近开出来，还稍微有小跌了一点点，但是你看收盘，你自己看看，有没有涨停锁住？10点多涨停锁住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什么样涨停最好？不是你去追的涨停，是你先买好的涨停。对不对？是你事前就先买好，还没有喷出之前就先买好的，这一根都是你的、啊，是不是？我昨天就公开讲啊，而且邀请大家，所以我就说，是不是说新标股的，对不对？昨天是不是征招这个征求想要赚新标股的朋友，就说你一定要赶快嘛，对，你看我讲没错啊，才跟你说要赶快啊，对不对？你想要赚新的标股，你想要赚大钱的，你想要成为新标股大赢家的，我昨天是不是告诉你这个要喷出？我是公开告诉你，你不知道怎么买，那你就打电话来。但我昨天是完全公开，我昨天是公开告诉你说，这个接下来要创新高，下一个就它要喷出，对吧？来，这是昨天3月17号嘛，对不对？就跟你说，圣衣已经涨到这里了，接下来它就要喷出了，有没有？你看到了，如果你还是有一点点的不了解，或者你想要知道怎么切入的，你就打来。
要不然的话你随便闭着眼睛早上买，你其实也赚涨停，对吧？所以最好涨停就这种嘛，你可以买在起涨点的涨停，你可以买在起涨点，然后之后它分上去涨停，对不对？你就足足一根涨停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就讲说，为什么说要准备好？我昨天才会跟你讲说，招这个我们号召新标股的大赢家，好股要出头了，对不对？因为非经济因素或者是说系统因素即将就要解除，虽然它现在还没有完全解除，但是你知道系统性因素它在很严重的时候，或者是最巅峰的时候，它当然会拖累其他的股票，所以那个时候它不太容易喷出。而这个因素只要降低就好，或者是感觉是可以在比较可控的范围就好，它就会回到正常的情况，那个标股就会出头，对不对？该喷出就会喷出，该涨就会涨，而且可能速度还更快，对不对？因为被压住了之后，你这个紧箍咒一拿掉，一定喷更快嘛，所以我才说要赶快啊，对，我才跟你说赶快，我们号召这个想要成为新标股大赢家的，来跟着我们一起赚标股，对吧？昨天公开跟你讲的啊，而且我们昨天不讲很多，又不是说解了一大堆十几档股票，告诉你这个有机会，那个有机会，我觉得就只有告诉你这个会涨停，这个会喷出去，而且马上要喷出，对不对？今天就喷出去啦，是十点半，哎。十点半不到，就涨停锁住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你说为什么我说要赶快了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些系统性因素拿掉之后，还是最重要是自己的财富嘛，是。所以你要趁着标股还没有喷出之前把它都买好，对不对？买好之后后面你就赚更多。所以我觉得这盘基本上它是非常有机会的啦。好，应该说指数不会很快，好，指数确实不会很快，好，它不会一飞冲天。对不对？它用扩底的方式，但是底型低点会慢慢垫高，但是个股会冲很快，但是个股不是所有的股票都冲很快，对不对？个股又是在新题材的股票，对不对？下半年有新动能的，有新题材的，是不是？它就会加速反应，对，那速度又更快，对不对？因为资金又会更集中，所以我说还没有跟上要赶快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才说还没跟上要赶快嘛。我觉得现在新标股还蛮多的啊。所以还没有跟上的朋友就记得一定要赶快跟上来，是。当然你也可以把你手上的资金做一个整理啦，我觉得也是方法之一啊。那如果你是跟我们一样前面都是空手，然后这天这两天进来之后开始大赚的，那你当然更要跟紧了。好，因为呢该避开的时候避开，那前面的纷纷扰扰也无关，但是可以一买就赚钱了，而且一买就涨停，是不是？昨天美食涨停板，然后今天创新高，然后我昨天告诉你，今天三幅画会喷出，今天也就涨停了。所以你没发现，其实这样操作也还蛮轻松的吗？对不对？前面的纷扰或是前面的担忧你都不用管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来，我们一开始就大赚了。好，所以还没有跟上的朋友，记得要把握了。那等一下的话，我们再跟大家讲讲还有什么要喷出。好，所以呢，你就先把握好喽。因为昨天有看到的朋友，今天你既然今天早上买都大赚呢。对不对？那回过头来还没有把握到的朋友，来等一下特别注意，等一下跟你讲一档低价的股票。低价其实是很大的诱因，因为低价股票一旦有转机就会很强。好，我们休息一下，待会来。每个数字的跳动都是金流，人生每一步都是投资决定。与非凡商业台并肩作战，才能看得更远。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周一至周五，全球新观点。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
周一至周五，非凡新闻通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周一至周五晚间八点到十点，股市现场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非凡商业台，台湾第一个财经电视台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欢迎回到现场来。好，所以刚刚说呢，我们要讲，哎，其实呢，我觉得，还有这样喷出的股票。好，我们刚刚讲到特化，对不对？那特化呢，其实他们其实很多都是有些寡占的哈。那么再加上就是疫情之后的本土化的趋势，好，那么其实很多也跟台积电有关。好，那台积电接下来的建厂也好啦，或者它先进制程，那么其实这一些以前用国外的，现在改用台湾的，其实受惠都非常的大。好，那当然特化的股票，大家看到三幅画亮灯涨停板，对不对？那么另外其实还有一档，我觉得你也可以特别注意。好，因为呢这是低价的股票，其实低价的股票呢，它通常一旦有转机的时候都会更强。好，因为每个人都可以买嘛，再加上它基期低嘛，对不对？所以特化里面还有一档，是不是这档我觉得你可以特别注意。好，这档低价股特化的股票，那它台积电受惠啊。好，一样，其实特化有很多都台积电受惠。那台积电基本上呢，先进制程或者设厂的趋势都没有改变，好，所以呢，这商机也是很大。再加上现在在涨价的这个农粮题材，它也受惠，好，只是很多人不知道。然后洁净能源，好，洁净能源它是云豹的大股东，好，但是它的股价只有二十几块钱，好，这非常非常低，而且获利其实还不错，好，算是一个相当不错的公司啊。那你看到特化，其实因为现在很多都是。比较高价一点啦，也不说高价，就是可能一百多块钱呢。好，但是二十几块钱这个是还没有喷出，所以还没有喷出的时候，你要特别把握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到之前跟大家讲啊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呢，你还没有跟上的朋友的话，我觉得你可以特别注意这一档。好，因为低价的股票通常不发动则已，一发动都会非常快。好，因为人家就是股价低嘛，然后获利也很好啊，再加上今年成长期又够，然后又有几个大题材。对对，更重要的是这种本土化的趋势其实才刚开始而已啊，那后面的商机都很大、啊，所以我说现在其实你要注意的就是新的这个重点就在新的东西，好，因为盘打完底嘛，那我觉得它其实盘不会一口气就是直接一飞冲天，好，但是呢它的低点会越走越高，因为最坏已经过去了，好，或者说最不可控的情况而导致的恐慌也已经过去了，好，所以呢你就要回到基本面。回到基本面里面就是个股，对不对？所以个股会差很多。那个股里面接下来题材强的，然后营收会大成长的，获利好的，然后趋势又对的，对，所以我才说趁现在还没有喷出去之前，赶快把握好，对不对？所以在之前盘震荡的时候，该闪的时候，该避开的时候也是都避开嘛，是不是？其实你说在这几天之前，很多人都是很担心啊，对啊，那个时候的盘就是影响比较大嘛，对不对？它很容易会大涨大跌。那大涨大涨还少，大跌比较多啊，所以很多人很担心嘛。但是前面我们该守的时候都有守住，对不对？前面的话那一些时间你也不用担心，因为我们也是空手，是不是？但是呢，来，那么现在我们开始全新的标股，你就要更好，对不对？一出手就赚钱，而且是档档赚钱，对不对？档档都大赚。来，所以呢，还没有跟上的朋友来，还要再重复一次。那么非经济的因素即将解除了，虽然它不会马上就解除，但是最坏已经过去了。这种情况之下，标股就会先出来，好股就会先出头。所以，想要成为新标股大赢家的，就赶快跟上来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一出手就大赚，而且是档档赚呢，还不是走一档赚呢。而且我们买的也不是很多档哎，不是买个十几二十档以后来说，对，我就很清楚的买什么股票，告诉你什么会喷出，
对不对？就让你完全印证了。所以你说你标股要不要跟上呢？是不是？来看看美食有没有，也是马上赚涨停。早上其实还是很漂亮的位置啊，对不对？收盘就涨停了。好，今天就继续喷出了嘛，对，不是这样子吗？对不对？所以你都可以很轻松的赚钱，是不是？所以标股在还没有喷出之前，我都先跟你讲。就像昨天我就讲得很清楚，三幅画会喷出，对不对？不是涨停了才告诉你啊，是它还没有喷出之后，我就告诉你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就要喷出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你可以完全印证，不是吗？而且我昨天讲很清楚啊，对，你看到你可以自己买，对不对？那再来你不知道怎么买，你也可以打来，对，你打来，你今天早上也是很好的买点啊，而且你今天随便买随便大赚，对吧？今天早上其实它今天还有盘下哦。那你就算不是盘下，你平盘附近，你今天也是开开心心赚大钱，对不对？今天真的开始喷出了，就真的开始喷出啦。那我不是今天才告诉你哦，不是涨停后才跟你分析说啊这个怎么样那个怎么样，是在还没有喷出之前我就跟你说，昨天还没有喷出前我就告诉你啊，这个接下来就会喷出了。我就说这个睡衣上来之后，下一档就这个会喷出，而且有量有价，你很好买。好啦，所以呢。你看看，我们避开了前面的大跌，然后你看一出手都是赚钱，而且都是喷涨停，哎，都是喷涨停，哎，对不对？都不，而且还不是涨一天呢，都是连续在涨，哎，所以我就说新标股一定要跟好嘛，因为这效应会越来越强啊，会越来越集中在新的东西里面，所以还没有跟上的就要赶快喽。那好股票就要出头了，所以呢，新标股都帮你准备好了。那我们要成为标股的大赢家，现在已经开始了。所以还没有跟上的朋友，你想要赚新标股的，想要一起成为大赢家行列的，当然等一下电话你就要拨通了。打电话其实很简单呐、啊，那更简单是可以轻松赚标股。所以还没有跟上，赶快跟我们线上的助理联络。来，下礼拜有更多的标股准备要发动，跟我们线上的助理联络，一起来赚钱。祝大家周末愉快，明天见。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